你看，去给我买包烟去。嗯，老规矩，剩下钱给你买火腿肠。走吧。轮胎，你咋才回来呀？跟前的小卖部的人都不认识我，不让我借。我去老房子的小卖部买的。我曾经跨过山和大海，也穿过人山人海。我曾经拥有着的一切，转眼都飘散如烟。我曾经失落失望失掉所有。训练一只聪明有素的导盲犬，价格不菲。啊、Lady Go。确认过眼神，我遇上对的人。